进厂打螺丝不如学门手艺轻松。家具美容师不看学历，不看年龄，无需基础。只要你有颗学习的心，这里是我们的调色教室。首先，我们从最基础的调色开始学起。这里是皮革的10套教室，包含了皮衣、皮包、皮沙发、汽车座椅等项目。这里是我们的木漆教室，主要教大家色粉和油膏2大核心技术。整个学习过程3份理论7份实操，让大家快速出师。想学习家具美容的朋友们，抓紧时间联系张老师。